这些年来，我谢谢你们这些陪我出生入死、鞍前马后的弟兄们。可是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啊！我这次离开北京，我就不打算回来了。弟兄们，好自为之吧。二爷。 你别走了，我们兄弟们还跟着您干。对，我们还跟着您干。兄弟们，我年纪大了，不服老不行啊。黑三儿，把帮里多余的钱给弟兄们都分一分，给我找车。 坐坐呀，我想人都在，说话不方便。哟，您这是要出远门啊？去哪儿啊？我打算去上海。上海。柱子，二爷跟你说实话吧，我这次来就想问你，愿意不愿意跟我一起走啊？我。 照这么说，保不齐还真是条路子。上海呀，大舞台呀。我早年走南闯北的，倒也听说过。杨宝森杨老板在咱们京城没红，就是在上海唱红的。师傅，我想去试试，您放我去吗？哎，去吧去吧，师傅支持你去。待会儿你到对门看看天河。 省得你走了也不安心，啊！我不去了。我进院的时候看见莲花刚出门，估计是给天河抓药去了，一时半会儿回不来。师娘，师傅，你们二老要多多保重身体啊。 来了来了，朱子，来来来，进来进来进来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这就要走了，去上海。去上海？师傅跟齐二爷说，上海是十里洋场，好活人。 我打算奔上海，在大舞台唱出来再回北京。走前，我本来不想见你，可是，天河，你恨我吗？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都过去了。 柱子，其实是我对不起你。我来就是想跟你说上几句话。我这一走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回来。其实你可以不走，可以留下来。老天爷饿不死夏家巧。
寝室拆台，老戏骨不来，我这嗓子挑不上去了。不买座，在北京梨园行就彻底垮了。你可以干点别的。其实戏园子也不算什么，只是我在北京在大杂院也真的待不住了，我这就要走了。我走了，你跟莲花好好过日子，我们相识一场，我会想你的，剑河，你知道吗？我一直都喜欢你，我爱你，我心疼你，在我心里。别说了，柱子，我们俩没这个缘分。我以后不知道还能不能活着回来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柱子，如果外边实在不好混，你就回来。人生地不熟的，多保重啊。再见。岁数你还拉得动吗？嗨，生子，我那还有孩子老婆给我养活着。再说呀，您不知道啊，我不给钱，你嫂子她不让我上炕的。苹果送来了，人家放上了。没你们俩什么事儿，走吧。哎，那我们走了。是啊。哎师傅，安静拿回家啊！行了，来了吧。你这来，您搁屋里啊。哎，莲花回来了。哟，舅爷，上的伤好点没有啊？好多了，没事儿。哎。怎么空着回来了？是全卖光了，还是都给糟蹋了？瞧你这话说的，都卖光了。嘿，这刚才还满门一车呢，这转眼就全卖光了。啊。不过我这也纳闷呢，这刘小六、刘小八一来，挑都不挑，全都给包圆了。这俩吃饱了撑的，还是要憋什么坏心眼的？管他呢。不过咱以后啊，这帮人真得多远点儿。齐二爷他们不是什么好人，砸场子、卖人、杀人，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呀？吃一堑长一智，以后啊，惹不起咱躲得起啊。哎，莲花心疼我，舅爷我就知足了。要说生子那真是仗义，你眼睛看人呐，比舅爷准。莲花已经都嫁给天河了。你不能这么帮助他两口子了，这也不是个事儿。
自个儿啊，攒点钱，说一帮媳妇儿，好好过下半辈吧。莲花本来是要嫁给我的，是因为我被抓了壮丁，没法生活，她才嫁给天河的。老张，我这辈子算是完了。兄弟，别这么说，好女人呐还有，你和莲花，还有天河，都过去了。以后啊，各奔各的命吧。我的命早就让莲花招走了。少佐兄弟，少佐兄弟，之前我一直躲着你，其实我心里有好多话想和你聊聊，可是我一直忍着。咱俩是得好好聊聊。之前你带我娶了莲花，是因为怕她受委屈，守一辈子活寡。我明白，我谢谢你。给你磕头了。哎，生子兄弟，你别拦着。你想，生子兄弟，你这要干什么呀？你这不是寒碜我吗？兄弟，头我磕过了，你的大恩我就算是领了。咱们一码归一码，我想明白了，我回来了。莲花，你还得还给我。今天就回乡下去，给你跟生子兄弟腾地儿。行。莲花，你干什么呀？你去哪儿我去哪儿，咱俩是拜过堂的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，你不会就想把我给扔下吧？你让我怎么说呀？你不好说。行，那我替你说。我知道你怕别人背后说你，说你无情无义，占了兄弟的媳妇儿，你就想把我当成一个物件还给生子，是不是？不是，生子是我兄弟，我已经对不住他了。你心里有你兄弟，还有你的名声，你为我想过吗？我这不是都是为你想吗？我是怕你为难，我怕你跟了我后半辈子就像欠了债似的。你跟生子兄弟好好过吧，你还是让我走吧，这样对大家都好。天和，我已经对不起生子了，我不能再对不起你。你怎么就不明白呢？咱俩是真夫妻，不能再回头了。见了我见天的，除了下跪就是谢我的，我这可真是受不起啊。那你将来有什么打算？我
的事儿你就甭管了。走。上哪儿啊？走啊。我有多久没坐过你的车了？刚才我一上车，你拉开驾驶跑起来，我那么一瞬间，恍惚好像回到了王府里。你拉着我去买菜，去买茶叶，可这些毕竟都是回忆了。这人不能老活在回忆里，就要向前看。生子，当初你一走就杳无音讯，后来他就来了。带他回来的人说，你满脸是血，死在他的怀里。所以错的不是咱们，错的是命。花儿，命错了，咱把它扳回来，让所有的一切都复原了。啊！是命让我遇见你，让我喜欢你，然后让我娶你。命是错了，你嫁了天河，但是现在我回来了，你还得跟着我，你是我生子的，你倒是说话呀。啊，生子，这表你收着，以后我叫你一声哥，我就把你当我的亲哥看。鸟都说洋文了，红爷养的玩意儿哪件不稀罕？红爷，我觉着这恭喜发财听着更吉祥。俗，下品人永远当不了上品人。多有灵性的玩意儿，让一帮俗人给糟蹋了。你大爷！红爷，这鸟跟您一样，够份儿。中国话洋话都不含糊。哎呀，谁喜欢人我可就割爱了啊。出个价，我敢说四九成你就是提着灯笼也没地儿找去。五十。不够本啊。一百我拿走。200块我要了。陆大人，您来了，这小东西您要是喜欢拿家玩去。这玩儿也是要给钱的，我明白。钱给您，鸟归我。得嘞。这鸟给我带来了家乡感。看见没有？上品人。魔王有哪路啊？什么样？并肩子顺水慢，一斤猪头肉，2两老白干。原来是二奎的朋友啊。
生子，你就是生子兄弟，二奎都念你好多次了。走走走，跟我上山去。得嘞。我回来了，吓我一跳！来，赶紧吃饭了啊！哎，我给你带了个东西。我有东西给你看。啊，那我看看。看，我都置办齐了，明天呀，我就能上街接长白烟卷去了。莲花，你这个月又纳了多少双啊？没事儿，咱俩都是为了这个家，不怕苦。莲花，你是我媳妇儿，天天看着你在外边风吹日晒的，我心疼。我知道你心疼。以后啊，这天好的话呢，我就出去卖烟卷；要是风大了，我就在家里缝穷纳鞋底儿啊。你给我买什么呢？你猜。猜不着。哎呀，六必居的咸菜！哎呦，我就馋这个。来，闻着就香。尝一块。舍不得，咱俩留着慢慢吃，这日子呀会越过越好。先给你盛粥啊。哎。啊，这些东西啊，换不成钱。守着金山也得臭死。得嘞，这事儿包我身上了。哎，我说你这土匪当的可够憋屈的啊！哪行都有哪行的难处啊。不过我在山里边也落个清闲，外边爱怎么打怎么打，跟我没关系。哎，对了，下次再上来把你媳妇带上啊！老听你念叨她这儿好那儿好的，到现在我连顿饺子都没吃上过呢啊！生子，咋不吱声呢？二奎哥，我回去晚了，媳妇是别人。先出车去啊！你自己多注意一点，中午日头毒啊！慢点啊！哎，早点回来。哦，对了，莲花，你记着我跟你说的，别给别人点烟，我不想看到你伺候别人。放心吧，我记着呢。陆大人，这是我的小宝贝玻璃，他会说英国话。有了他，我不再寂寞。只有陆大人您才配有这种神鸟。他比人聪明多了，话说一遍就明白。嘴仙盆有下落了。陆大人呐，我凡事可是上天入地的给您找了，可这东西还是如泥牛入海一般，它连点影都没有啊。凡事儿，你的店是领的我的东，说穿了就是花的我们英国人的钱，没有我给你出资，你现在还只是个打小鼓的。凡事儿明白。要快，
那件水仙盆已经被列为我在中国考察的目的。这是我刚收到的领事和博物馆联合发布的立项声明。哟，陆大人，这水仙盆虽然贵，也不值当闹这么大动静吧？米斯特凡，这就是我们的不同。你是个商人，而我是个学者。这件水仙盆意义非凡，牵扯到两个国家很久以前的一段历史。那得请陆大人指教了。你知道这水仙盆是在宋代汝窑造的，不明原因到了日本，在你们明朝的民族英雄戚继光抗击倭寇时，由被俘的倭寇奉献出来赎命用的。由于这件传世珍宝，大明皇帝免去了那批被俘倭寇的死罪。后来你们的乾隆皇帝得到了这件瓷器，将抗倭的诗句提在了上面。哎呀，陆大人，你可真是学贯中西呀、啊、这些事儿我真不知道。如果我不能完成任务，就要被遣送回国。凡，那咱们都玩完了。得，我再下下功夫。我一直觉得这水仙盆一定在莲花手里，可我就是不知道他到底想要什么。你们中国女人我不了解，按说樊掌柜你应该了解呀。啊，中国女人？嗨，这女人呐，要的不就是男人呗？这可不新鲜，我们英国女人要的也是男人。我是想当他男人来着，您又说什么自由恋爱？我再告诉你一句话，世间无所谓忠诚，只是背叛的条件还不够诱惑。你可以在莲花和天河身上再下下功夫。车夫，哎，哟，是天河啊？是你啊？我不了。嘿，你看你，有钱干嘛不挣啊？再说了，和你有过去那是生子，又不是我。上了吧，上了吧。哎，你去哪儿啊？回店里头。我走了。哎。卖烟卷嘞，小蜜蜂，大双刀，红细胞，卖烟卷嘞。嘿嘿，莲花，不卖水果卖烟卷啊？刘爷照顾你，来一根。今儿不包圆了？我先来一只抽抽。哎，潮了我可不给钱啊。我点呀。您自个儿来吧。我男人有交代。嘿，我跟你说，你说这卖什么不是卖啊？要不然你想开了，哥给你寻个路子。哎，收摊了。哎，你臭卖烟卷的，跟你甩什么脸呢你？人家又不是窑姐儿，八大胡同你还找不着个点烟的。就是。哎，哥，我看你说话的范儿越来越齐二爷的范儿了啊！哎，还是跟着齐爷混好哟，钱来的容易呀、啊。要不是这臭娘们，齐爷能走吗？哎，这娘们就是个扫把星，谁沾上她谁倒霉。不是，人瑞王爷死了啊，嘿，齐爷也走了，天河跟着他过着没灯好，人家有生子罩着呢，两个爷们儿。你说什么呢？再说一句，老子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怎么着？怎么着？哎哎哎哎，二位爷，他一个女人家，别跟他一般见识。哎，算了算了，不知道。来，请吃水果。吃他妈什么、哎、什么他妈水果？哎、我他妈让你爷们儿，我他妈，他妈怎么样？啊，他妈以前死透了。
我们啊！哎，我告诉你不为了，以后啊帮他摆个摊了，你还拉你旧车去吧你！嘿，呸！哎呦！快起来！哎呦！甭跟他们置气啊！哎，我帮你捡捡吧。哎，不捡了，不捡了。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啊？七二在的时候还算有个王法，可现在的哈，这帮混蛋完全是没规矩了。哎呦！不背了，来，你先拿着这个啊。哎，姑，这我不能要，我不要。不行，这事儿都怪我。这买卖我也不做，明儿我还接茬拉车去，我非气死这帮混蛋不可。您收好了，得嘞。谢谢您啊，你坐好。沈老板。今儿到十五了，钱备上了吧？刘爷，您再宽限宽限，这时候不好啊，当东西的多，赎东西的少，实在是凑不齐呀。哎，这儿还有五十，您先拿着花。谁他妈都不拿我们哥俩当冒菜是不是？我告诉你啊，赶紧把所有钱都给我拿出来，要不然我们哥俩把人拆了，你信不信？刘爷饶命，都给刚才的主顾了，还拿了好多珠宝。我瞅着像是个佛爷，佛爷，销赃销到贼窝里来了，追走。福气可就要尽了。原来是你们两个王八蛋，还给我送来，别找不自在。放你走，想得挺美。今儿你不破点财，甭想走。我拿什么给你们呀？我天天拉车，今儿晚上还不知道吃什么呢。你他妈问谁呢？刚才那点东西值不少钱吗？啊，裤子都空了。就是。我告诉你。你今儿要不拿点东西，跟我们哥俩匀点儿，别怪我们哥俩不仗义。你俩不想活了是不是？要死也是你先死，我们哥俩把你往局子里一送，告你私通土匪。告。齐二怎么了？你们俩出头了？想让爷们儿我见点血是不是？来，朝这儿拉，一刀下去，我小命就是你。啊！你们哥老实点。新长，你们俩少他妈给我惹事儿。告诉你，齐二爷不在的话，你们都得归我管。哎，是是是是，老实点儿。卖烟卷嘞。大叔，我借您地儿坐会儿。坐吧，喝碗面汤。谢谢啊。
哦，昨晚上会了个朋友，晚了点。你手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你让我看看，你让我看一眼。你这摔的还跟人打架打的？哎呀，你甭管了，忙你的去吧。你坐下，我给你包包。我没事，你甭管了。什么没事啊？让你坐下就坐下。看什么？这是天河，那不是莲花吗？怎么跟生子在一起啊？瞧瞧去，走。我信得过他们？放着这么漂亮媳妇儿，你也放心呢？得，我替你瞧瞧。摔的还是打架打的，以后都得小心点儿。还有啊，回去千万不能沾水，该感染了啊。谢谢你。卖烟卷嘞，卖烟卷。莲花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啊，都跟人家天河结了婚，怎么还瞒着他去见生子？你说话放干净点，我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了？哎，得，这合着我和生子争了半天，倒让天河捡了个漏啊。在您眼里，人人都是个物件，是吗？我呀，是没那命娶你，看你卖烟卷，我实在是不落忍，我是真心想帮你。我再问你一句，那盆儿你卖吗？不卖。樊掌柜，您说这洗脸洗脚的盆儿，您买新的多好呀，干嘛非捡别人用过的呀？你甭跟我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你说说你图什么呀？你把那水烟盆卖了，不立马成了有钱人吗？还卖什么烟卷啊？我还听说这天河被人打了，这看病啊治伤的要花多少钱啊？你就忍心？您甭套我，我这儿没盆儿。你要是闲的没事儿，就去溜达溜达，甭耽误我做生意。卖烟卷嘞，小蜜蜂，大双刀，红细胞。天啊，这都连着一上午了。你一个主顾你也不放过，累不累？不累。哎，那你倒是把午饭吃了再干啊。就是，我也不饿。哎，你看，不累不饿，这都快成神仙了。你看见没？这有媳妇儿啊和没媳妇儿就是不一样。你看人家天啊，人家天天累着吧，但是心里甜呐。哎，你瞧你，一天到晚的挨着太阳晒。懒死啊！我啊，我是一人吃饱了，全家不愁啊，乐得清闲。嘿，生子兄弟，哎呦，生子回来了。嘿，嘿，昨晚上哪儿找乐子去了？猜猜啊？猜猜？那还用猜？肯定是八大胡同逛窑子去，找妞去了吧？去，生子跟你不是一路人，别瞎说。没工夫跟你臭贫。生子兄弟，你那手怎么样？没事儿。嘿，你说这生子，嘿，他倒是守身如玉，这为谁守啊？
我就好这口明炉烧鸭子。说吧，什么事儿让你这么破费呀？我呀，真没什么事儿。这年头啊，不是什么都要图个利，谁让咱们是朋友一场来着？嗨，这隔三差五的小聚一下，叙叙旧，为的就是个情谊。嘿，你这么一说，我还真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哎呀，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嘛。嗨，您甭跟我拽文的，我这打小啊就没怎么读过书。今儿啊，咱们就是啊唠唠家常啊，扯扯闲板儿。成，聊着吧。得，今儿啊，我也不藏着掖着。您呐，是小胡同赶猪，我呀是小屁孩打醋，咱们俩都直来直去。哎呀，这您得帮我呀！这事儿要成了，我包您天天的在八大楼吃，吃我烦事儿的。你还想着莲花？采摘，苦苦守候，却不见他来。无语的对白，孤单一片海，海的中间是我飘的船。出才是我停泊的岸。